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Vic， 我们开始吧。我们今天继续要把这台 KRV 改造一下，那今天改造的点是在这里，这个地方。我们今天要改尾灯，那今天所使用的商品是星爵科技出的尾灯M5， 那星爵科技它出这个 M5 尾灯，它有两个版本，一个是一般版，一个是幻彩版。那一般版跟幻彩版差在哪里呢？很简单，你们可以注意看到，一般版它在亮小灯的时候是在那个两边勾，如果你按刹车的话，对，两边勾会亮刹车灯。打方向灯的话就是下面，那幻彩版的话就不一样了，小灯一样是两边勾，按刹车的话是下面那一排，然后如果是打方向灯的话就是在那个两边勾那边它就会闪烁。幻彩版它还可以去变颜色，所以你们也可以看到幻彩版它中间有一个控制器，那个是蓝牙接收器，那你们也可以注意到它上面有一个 QR code。 我建议各位，如果你们是安装幻彩版的人，先把那个 QR code 扫描一下，因为那个是 APP， 你扫描下去后会出现 APP 的程式可以下载，那我建议你们先做。那我们今天就来改这一个尾灯上去，那相关的一些安装过程呢也会分享给大家，那你们都可以参考。好，我们先来拆一些东西。那要换尾灯的话，我们要把这个后车厢架拆掉，坐垫啊，然后再来就是两边侧条都要拆，最后才可以把这个壳拆起来，所以我们先来把这些东西拆掉。来，我们这边准备要拆这个东西，要把尾灯拆下来，那几颗螺丝要拆掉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好，总共有八颗螺丝要把它拆掉。那在拆的时候要特别去注意，好，因为有一个地方会有个倒钩，是这里，跟各位讲是这里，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倒钩。哦，要特别去注意，所以我们在拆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把内部螺丝先拆掉。哦，小心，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子，对，哦，帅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下来就好了，对。对对对，好。对，这里拿掉，你看它这一丝松动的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样这样啊，没有，它这边会有一个倒钩，不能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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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可以。对对对对对，可以。不能出去，不能出去，要这样子。它这边啊，不能出去，不能出去。看到了，你有看那个勾的，对对对对对，我啊，不啦不啦不啦，没事，我安尼啦，对，它是往下的，它是要往下，对，下那个，所以我讲的是，哦，这个这个这个，对，不用，所以它设计就是，所以都被我给来啦，所以你根本这两个不用拆，那个对，就上面那些都不用拆，都不用拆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往下推，我们再跟大家讲解一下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这个地方。好，这个要非常小心，所以我们在煮的时候，这个要先煮回去啊。这里可以先锁，好，这样子，对，其他呢？对。啊，很多人都以为就是要拆尾灯，要这个两个拆开来，跟黑色分开来，其实是不必的，对，它完全不必的，所以这个不用拆。刚拆起来给他们看一下，刚好也是拆起来看一下，研究一下。对啊，这腰带有分。店长为什么要拆这个？是他要研究一下。我要讲的意思是我们刚刚是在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你只要把这里搬下来，然后往后这样就好了。这里有一个倒钩的，怕会出问题，所以这一点让大家知道一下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把那个星爵的装上去就好了。那我们怎么拆就是怎么装回去，所以其实是很简单的，卡住这样子，这边要卡住，然后这里的话也是，
啊哈，卡住这样子，这样就好了。都没有进去哎。对啊，但是它是上下一起要组在一起，到时候这样子锁起来。没有啊，这边茶水没进去啊。但是它是这样子，好了，这样子。是卡绳出来啊？对，我以为是卡绳要进去了。那这样子，你们看，就卡好了。然后你这边到时候这边锁上，它就固定住了。哦，这样。哎，那天我在拔那个绳，应该是说它现在就是的方向灯，面板的方向灯后，那卡绳马上快倒了。它现在应该是说，它现在有点变成是哇，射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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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卡加卡加卡加呢，就是这样会开掉，要卡得好啊。它有点是壳跟壳之间在互相那边卡来卡去，卡来卡去啊。好了，卡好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我们现在把螺丝再锁回去就好了。我们剩下就把所有螺丝锁回去就好了。所以在安装上，其实大概要注意的就是车壳要怎么拆？那你要先拆下面这一块，然后再拆两边，然后把螺丝用一用，后灯就是往后推就好了。所以其实要注意这个部分。那你说会不会很难装？其实是不会，但是要非常的小心，就是在装的时候要特别注意。那如果自己没办法安装的话，没关系，你都可以到新爵配合的车业下去安装，或者你参考我们的影片。也都可以 ，OK， 你可以看，我们这样子就用好，等一下就装到车上就可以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，基本上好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，车子要洗了，然后我们做最后的测试。先闪双黄灯，方向灯，另外一边 ，OK， 这样就没问题了。好，那我们剩下就是把所有东西组装回去就好了。好，各位，你可以看我们已经完成了。好，那你可以去下载它的 APP， 然后去调灯。有没有看到亮红色、绿色、蓝色、黄色？那你要让它有炫彩跑的话，对，也是可以的。有没有看到？它自己在被跑了。所以你可以透过这个 APP 下去控制，就有点像是星爵他们当初出那个大灯，灯美那边也是有这样子的功能，那都可以一起使用，还蛮好玩的。还蛮不错的。那再來就是按刹车，好，那打方向灯。那我们还是有保留下面的方向灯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再來就是打另外一边 ，OK， 闪双黄灯。这样就完成了，有没有觉得很简单？所以整体上的施工其实是不会花你太多时间。那在安装上要注意的一些地方就是灯壳，还有再就是车壳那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其余我觉得都已经做好模组给你了，所以基本上你安装好就没什么问题了。OK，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很感谢你们收看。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一次影片见，拜拜。好，我们最后跟各位补充一下，星爵他出这个尾灯，他有做一个下移的线组。那下移这个线组的部分呢，要跟各位讲，它是适合链条板的。如果你今天是要用在皮带板，像我一样有把大牌下移的话，那个脚位要稍微跳聘一下。就是橘色跟绿色互相的颠倒一下就可以了。这部分呢很简单，不会很难，感觉上是可以整个把车子黑化了。下一次再把这个防烫盖换一下，车子会越来越好看。最后我们再去烤漆一下就好了。